继续来关心中华邮政去年亏损16亿5千万。屏东的邮政工会指控讲，公司为着要降低人力的成本，要甲274个基层人员工洗头路。不过中华邮政是驳回讲，每一年因拢会因应业务量来做编制调整，并不是裁员，会持续甲员工来沟通。伫这屏东邮政工会跳出讲，公司有计要裁274名基层的员工了后，邮政产业工会也发出声明批评，指出新冠疫情了后，中华邮政斗争的业务和民间的电商拍败。原来去年三大业务包含邮务、图会甲寿险的营业，总共了16亿5千万。严格估算，未检讨营运的方向，反倒增加真正伫最大一基层来缩编，这个扩编这个基层的原因。总公司它的一些高阶主管一直在扩编然后来裁减基层的人力各地都一样，只是屏东分会比较敢站出来讲。对此，中华邮政澄清，内部每2年看业务的需要来调整各邮局的等级，也做出对应的人力配置。伫参考协定员业部分，应用数位化甲服务精致化，应该裁减人力是197名。严格收看各邮局会使家己来调度，员业缩减了后，老人离职也是退休就袂阁再补，并无任何裁员的做法。依据各个支局的营业状况、业绩的情形去做一个按照他的工作量来做一个人力的一个核算，并没有说去把员工给请他离职这种状况，我们采的是一个编制的部分。对此，交通部要求中华邮政公司应该继续进行内部沟通，让员工安心来工作，才发挥更加好营运的绩效。已经请中华邮政公司依照这个机制协助屏东邮局甲工会来解决问题，并且定期来汇报相关的协商进度。记者综合报道。